2个人开着一辆太阳能3轮房车自驾游青甘大环线。大家好，我是滑板弟。昨天接到这位网友大姐了。平时我们2个人出行，我睡车里，网友大姐就睡帐篷。现在把装备收拾好，就准备出发了。这个。出发之前去厕所把水接上。哇，这雨好大呀！哇，进去。这一路上没吃饭的地方啊，准备找个地方停下来做个早饭吃。找到停车的地方了，这边刚好是一个充电桩，就在这边做个饭吃，顺便给车补点电。下雨天太阳能板也发不了电。兄弟们，今天吃不了饭了，没液化气了呀！看，这些装备都摆出来了，菜都准备好了。现在看看能吃啥呀？还没吃早饭呢。这哪里有卖液化气的？也不好去打听啊，下着雨。出来找了一个面馆，吃碗面。现在吃完饭，车电也充满了，雨也停了，继续出发呀！出发了，兄弟们！今天依旧走的是山路，看看这网友大姐，太有实力了，边坐车边看电视，居然不晕车。开了70多公里，终于出大山了。现在视野好开阔，风景非常漂亮。这条路开着很舒服呀，我感觉。在这路边遇到一个观景台，准备爬到山顶去看一看。这边有一个很长的楼梯，马上登顶了。看看这右边就是高速，下面就是国道。这高速也有这么陡的坡啊！看看这大货车，累得不行了，声音特别大。我感觉青海这边海拔也没那么高啊，然后山路也非常适合自驾游。网友大姐在记录生活，这里的景色还可以啊，就是今天不出太阳。这里视野已经很开阔了，不用费5人。这种地方旅行就很爽，不用爬山，非常开阔。好了，这个观景台已经参观完了，山里风好大，吹得头晕。现在就往前面走60公里，有一个县城，去县城找个地方露营，然后加液化气，然后最终就把小黑就睡在下面了，现在。Go！ 我刚刚看了一下这个观景台的充电桩啊，才3毛4一度电，充电好便宜啊。然后地图上还有很多充电桩，我看到是2毛3一度电，居然这么便宜，比川西便宜太多了。这里的视野很开阔啊，这叫什么地貌啊？前面很多沟壑，待会儿飞个无人机看一看。远处是不是青海湖啊？这远处你看到了吗？你看到没有？看到了。这就是青海湖了吧？车停在路边了，准备去前面的山坡上面看一看这里的景观。哇，看看远处的地形。哎，那里是发射火箭的吗？这前面，这里。兄弟们，现在来到山坡上面了，
看看这里的景色，非常开阔啊！真的。刚刚山上还是个大平原，然后一下子就开始下山了。这山下的景色我也忘记这是什么地貌了，这叫沟壑还是什么呀？待会儿问一问。看看这边的云，它的底部都是平整的，很矮呀，这个云。来吧，现在我们飞个无人机，看一看这里的景色。走走，小黑今天又玩美了。现在还有20多公里到县城啊，赶紧去加液化气做晚饭吃。到海南了，兄弟们，海南藏族自治州。我现在导航了一个液化气站，就是这里了。拿到气了，兄弟们。刚刚在郊区找到一个停车的地方，这边停车位很多，对面还有充电桩。这前面好像是一个体育馆，待会儿吃完饭可以去逛一逛。先来把网友大姐的这个帐篷晒一晒呀，太潮湿了，把这上面的水汽给晒一晒。现在做饭吃吧。哇，这个是全新的气罐呀！我把气导完之后就给它退回去了，明天。把我这个旧气罐拿下来。现在气也安排上了，开始煮米饭了。感觉天气又不太妙啊，兄弟们，这大黑乌云，你看这乌云在白云的上面，这个现象还是第一次见。哇，下雨了，兄弟们，赶紧把天幕给支起来。肉干又被淋湿了，赶紧收。我这个自制天幕效果还可以，在这下面吃饭做饭都是防雨的。最近这边老是下雨啊，太难受了。又出事了，这边涨水了呀！看看，这个水开始往上面蔓延了，我真服了，真涨水了，这次。不是那个地方它满不出去啊，完了呀，这里堵住了，哎呦，疏通不了，兄弟们，对了，完了完了完了，太尴尬了，兄弟们。我的煤气罐呀，我都怕它生锈，到时候漏气。现在把装备都收上车了，直接转移阵地。找个高点的地方露营。从这个位置挪到这边来了，这边地势高一些，没有水。现在继续制作美食，
这个忘记解冻了，这个猪肉，然后直接用高压锅给它压一下。你要翻一下，压一下它全熟了。是。水煮西兰花，这是另外一个菜了，应该。哇，包率真的很高哎！你看这个虫，这里又有一个，刚刚还发现一个。不要了吗？我都不敢说不要了，他们待会儿观众会说这就是没打过农药的。那又换菜品了，刚刚那个已经被丢弃了。这个是什么芦荟还是秋葵？秋葵炒来吃还是怎么吃？炒着吃。今天是要吃上3个菜的节奏啊！好起来了。刚刚把五花肉切成这种块状的，看着像红烧肉的那种感觉。哇，煎出这么多油啊！把它盛出来，拿来下面条吃。压烂一点，拿不住了。拿得住，拿得住，倒就完了呀。我一会儿给你甩了。OK 了，卤肉饭最后一步，直接上高压锅了。好了，兄弟们，这一锅应该非常美味。直接开火。发现一对情侣。这个黑狗好好看。能不能别搞笑了？开始炒菜了，兄弟们，这个菜还从来没吃过。我来这边飞个无人机，看看这个火烧云。开饭了，兄弟们，吃上3个菜了，这，哇，感觉做了3个半小时，感觉尝尝卤肉，变成红烧肉了。好吃吗？可以可以。秋葵，兄弟们，哇，这个味道的还可以，好吃吗？可以可以。今天做3个菜。花了好久的时间，主要是这就下雨，然后肉又没有化冻，折腾了好久，终于吃上饭。辣椒炒茄子，兄弟们，刚做好的时候好饿，觉得好想吃。做了它就。以后每一顿饭做1个菜就行了，做太多了。费时间，主要是还吃不完，我感觉。终于收拾好了，兄弟们，这录音完已经晚上9点多了。我们以后不能晚上录音，中午做顿美食就行了。这晚上收拾太冷了，主要是。走吧走吧，现在找个地方充电。今天太冷了，网友大姐也不准备住帐篷了，把她送到城里面来，找了一个住的地方。刚刚我也上去洗了个澡，都很久没有洗热水澡了，太爽了，刚刚洗一下。走吧，
现在我还是准备回那个体育馆录音，我觉得那里人少，而且还能充电。找到充电桩了，今天就在这里休息，准备休息了。哎呀，今天真的累惨了，早上起床7点就起来了，现在已经晚上11点。现在虽然是2个人了，但是我还是不太擅长拍那种互动的内容。反正现在就锻炼锻炼自己吧，带别人旅游一下，说不定以后还能去当个领队，带别人去旅行呢。